蛋糕不用再去外面买了，用一个电饭煲就能做，干净又卫生。首先，碗中打入6个鸡蛋，用筷子打散，倒入1包300克家用蛋糕粉，里面含糖，就不用放了。加入75克冷水，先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再用打蛋器打4分钟，打至奶白色。加75克食用油，朝一个方向翻拌均匀。电饭煲刷油防粘。倒入调好的面糊，扣盖按煮饭键37分钟，出锅了，太香了，蓬松暄软。暑假在家没事儿，一定要做给孩子们吃。